活，今天你跑哪去的？哎呦，婆娘，我能到哪去嘛？我到个狗去的。你哪到狗去的？我才从屋里过来。嫂嫂，老实交代。婆娘，是不是又到隔壁书房那去拍翅膀去了？有可能，是不是？你把我当成啥子鸡了？到屋里，老子把你当仙人伺候，你还吃还喝，养过了还得抓头。哎呦呦，嘿！你那狗子这样招了买网羊，屋里待不住，一空就往外跑。你两口子又在吵什么吵？哥哥，你来的正好，快去解释哈。烧鸡公，你尾巴一翘，我就晓得你要我啥子尿，一个啥子好解释的？我不是烧鸡公，我是铁鸡公。锤子铁鸡公，鸡公我是头尖根。好了，里面莫闹了。刚才他到我屋来帮我收拾哈鸡圈棚。那我是咋个不晓得？你在坡里去抓菜去的。哦，那着了。那我说起我错怪我老公了。莫过来哈，老子天天受冤枉气。受好冤枉气咋快？说你妈说话，莫给了，来奖励个。哎呦，过去，我不吃你那套。很假呀！我的天过来，你以为我都想巴结你？弟妹知道错了，你再少说两句。你没体会过先斩后奏的滋味，你不能说。有句话叫听歌劝，打一半。嫂嫂对你好，你没经历过。他一天把我当龟儿子整，我才不吃他套。今天哥哥嫂嫂在这，给你留点面子。好了，你才认得老子。